面。你坐前面，你坐前面。你拍个照。孩子。都现在都长大，都。丽丽。啊。我们那个干嘛？他说去你那，到你家来做客，我说你老开心了。厉害，包括Thank you, thank you.这么宽的轮子当然骑不动了，滚动阻力巨大。对，太快了。Thank you. 到了啊。Lily.右边。这么多坑呢，弟弟慢一点啊。看这个地方是对的吧？对 ，OK。这里下，这里下。我说，我先看一下，要不要等一下他？要等等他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看。你看，膝盖往里面顶。其实真不难，这条道。
不难，这不难，确实不难。flow 一出来，哎，就是看弟弟他要可能要需要些时间 warm up。对，你看他现在重心就后坐了。还得自己按照 对，我要按照我自己的节奏。对，你在后面跟着的节奏，跟着他还有压力的，不好意思，按照自己的节奏，然后我在安全的地方我停一下。行，对，我尽量不随便停，我找一个有安全的地方。对，因为这个道，这道其实多刷几次没问题。对，我也学的，多刷几次就好了。如果我觉得你们可以走了，你们就先走，我叫你们。没事，我们会在前面等你的。哎呀，这些大 jump， 头，一点都不难，对吧？对，比昨天那个什么 family guy， family guy 那些 tight corner 是吧？ OK， OK， 对，快到下面了，可以走吗？可以走。看来行了，他有笑容了，精神状态了。挺好啊，Good job, Lily. Good job. 对，我刚刚说这并不是那么容易。对，不是容易，很多有坑。对对，而且有坑，有些地方，对，需要。你对，还需要太努力。
咱们走。走。接下来就没啥了，是吧？快到顶了。Hello。还是天比较有精力。Thank you. Thanks.